今天我们来做电钻棉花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刘。上一期视频做了一个超大的橡皮糖，然后吃了那个糖以后，我的脸都这样了。但是那次实验让我吊起了浓浓的做糖的兴趣。我现在酱爆心中燃着一团火。我醬爆感覺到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。 今天我要来做特色电钻棉花糖，之前没吃完的秀豆。首先找一个吃罐头剩下的罐头盖，然后在它边缘打一些孔。花了我好久时间，终于在这个瓶盖旁边打了一圈细密的洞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我现在还需要在这个瓶盖底部再打一个洞，然后把螺丝穿进去。我真是太累了，要不我们这一期视频就先到这儿吧。我好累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把这个瓶盖给拧紧了，可以当陀螺玩。不信你们看一下。 是不是非常的稳？去把这个瓶盖洗一下，顺便准备一下我们要用的糖，给它放到碗里面，然后放进微波炉里面加热。先小小给它整7颗，加热1分40秒。准备一个隔壁不要的快递箱，在快递箱上开一个小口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瓶盖放进去。哦，冒烟了！不是吧，李大佬！哎呀，这个焦了呀，是不是？这个变成焦糖了，这火力有点猛啊，看起来怎么会冒烟呢？我的天呐，糖是已经融化了，就是焦了。把这个瓶盖跟这个电钻连接起来，就像这样子。我们现在已经把瓶盖跟电钻连接好了，再接下来我只要在这里转这个电钻，然后把糖放进去就好了。这个糖浆怎么又硬了呢？怕是不行吧？没办法，我只能再来一次。我把这个糖敲碎，然后再放进微波炉里面加热。 这个操作实在是太难了，我做电钻的棉花糖操碎了我的心啊！哦，又要冒烟了啊！我的天哪，它又冒烟了，这糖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我给它先滴下来，然后转起来。我这哪里是在做棉花糖，我这是在做拔丝啊！啊，不行不行，这次失败了，这个糖不够化呀，要不要加水的这个糖？ 那我来试一下用打火机把这个糖融化，微波炉实在是太难了，冒烟冒烟，哎，整块要掉下去了，完，我好难啊！我这次尽量的翻滚它，让它不要焦了，又冒烟了，会不会是这个秀豆的问题啊？我感觉这个秀豆表面那一层很容易冒烟，这应该是融化了吧？这。 我信你个鬼！那我换一个正经点的糖吧。我还是用正经的白砂糖试一下吧。我的棉花呢？我的棉花去哪里了？ 看着一团狼藉的桌面，我昨天回去好好反思了一下，我觉得肯定是我加热的过程出了问题。我想试一下加一点水，看看能不能让这个糖变得稀一点，然后不会焦掉，因为我已经连续焦掉3次了。那我再来试一下煮点糖，不把这个棉花糖做成功，我誓不罢休。稍微加一些水。 这是我的电钻不够快，还是怎么地？为什么这个糖在这个地方呢？在这个电钻的底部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你猜咋地？这个糖都在这个下面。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棉花糖做出来还是挺像个棉花糖的，但吃起来它就比较硬，没有像外面买的那个棉花糖入口即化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这个瓶盖开口开的太大了，然后这个棉花糖怎么的，这个棉花就跑到这个电钻的下面去了。经此一役，老刘再也提不起做糖的兴趣了。老刘今天踩雷了吗？老刘今天踩雷了吗？老刘今天踩雷了吗？踩雷了！这个电钻棉花糖太难了。